来喂昨天的奶粉，刚放冰箱，就把这个喂完。好，来边，哎呦，来，好棒啊，好棒啊，好，来，好棒啊，好棒哦，还有，好，好乖，好乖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好棒哦！这是想飞吗？来，对，好，摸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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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喂它们，在后面就捣蛋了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。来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这边上来，上来，过去，上来。这种不会咬人，很乖。然后我就想说，给它吃看看瓜子。不行，过去，不能，不能，不能，飞了。你看，很拽。可是，对啊，这样吧，可像耳机哦。